非遗高手在民间，她就是我妹。今天让大家开开眼界。妹妹，上才艺。安排。别急别急，能不能敲一个黄蓉啊？有没有照姑娘？你看一下。可以是可以敲，但是这个要敲几百个小时，我又不是网红，敲好了会有人看吗？只要你敲得好，肯定会有人看的。而且你这个代表的中国非遗呀，别说几百个小時，幾千個小時都值得呀。好吧，安排。依稀往夢似曾見，心內波瀾現。拋開世事斷愁怨，相伴到天邊。作草四方沙漠蒼茫，哪懼雪上惡言？射雕人方塞外奔馳，笑傲千生千年。應知愛意似是流水。作草四方沙漠蒼茫，哪懼雪上惡言？射雕人方塞外奔馳，笑傲此生千年。應知愛意似是流水。經百劫也在心間，因義兩難斷。身經百劫也在心間，因義兩難斷。依稀往夢似曾見，心內波瀾現。開世事斷愁怨，相伴到天邊。作草四方沙漠蒼茫，哪懼雪上惡言？作草